过的快乐，让这世界有点颜色。我好想去Someone cannot on time. Oh, I'm very worried about it. So, are you here? Yes. Here for what? 还有这么多人在进场，都被大学堵在路上，是不是？奇怪了，我去哪里就会被哪里，就会给哪里带来一丝寒意。Hello, New York friend.Are you good? Yes. 晚进来被大雪堵住的朋友在门口的，没有看到开场的 ，put your hands up。这么多人啊，那开场再来一遍好不好？好。哎，靠，骗人，哪有那么多？哦，还有好多朋友在排队往里面走，一个班级的哈。走这么整齐 ，OK。See you first time, see you first time. Please, 纽约多关照关照。N717号飞船，您是否已经抵达地球 ？Yes, 中部。I'm in New York already. But, I'm 见到 ghost 了。哇，地球的 person people 跟我长得 the same 啊。What's wrong with me, huh? Is this, maybe I'm got a wrong play. So, you need to know very important things is you don't have me 帅。不可能，你在我们行星是最丑的。You bullshit! 这句话有必要这么开心吗？I'm ugly, huh? Are you sure? So please ask your 台下的 If you think I'm ugly, please put your hand up! 不推得当 Thank you. Thank you, family. May I speak Chinese now? No?I'm English very poor, huh? 我已经撑到现在了。Together, OK 啊？听说你们地球人分 man 和 woman。所以导播，我想看看地球上化妆的女人和化成灰的男人。好，第一位就是你。Hello。哇 ，Hello, yo man, what's up, man? You hungry, man?你带了个鞋盒过来，在往里面吃东西。哇，你好酷！让我看看你吃的是什么，好不好？哎，倒在自己头上。哦，薯条哦，是不是？你在吃薯条？你好，你听得懂我讲话哈？哎，完了，听不懂，韩国人不懂。啊，听得，Can you speak Chinese? Can you learn Chinese? Can you hear Chinese? OK. 哦，可能真的不是哦。Are you Chinese? Oh, thank you. 聊那么久，你就说我是中国人不就完了吗？哎妈呀，很高兴见到你，你在哪里啊？哎，你这个镜头看上去像你被关起来一样哦，像动物园一样。啊，跟你开玩笑。Nice to meet you, 帅哥。Wow, how old are you? 这句都要翻译啊？你来美国干什么？哎，how old are you? 真是。I'm just joking with you, huh? Nice to meet you. 你是我怀疑你是不是不知道我找到你了？哦，where? 哎呀，啊，你也认识啊 ？Nice to meet you. Wow, hello. Thank you, Hanson. You Hanson. Okay, you girlfriend beautiful. Beautiful and handsome. Okay, together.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哎呀，哎，聊天这么困难吗？现在跟美国人。下一位。hello.哦，白帽子 ，Oh man, nice to meet you, 哈、huh? ，你的白帽子很，今天是真的很冷哈、huh? ，你戴帽子的原因是因为脱发吗？
没有头发。Oh, good. 哦，啊，要旁边 is your girlfriend foreigner person？ 啊，不是 foreign， 我才是 foreigner person 啊，对你们。啊 ，Hi, hi, nice to meet you. Oh, you are so beautiful. 又有人挡镜头，哎呀妈呀，还带这样的？哦，路过路过。哎呦呦呦，你看，我就说有迟到的吧。你在哪里啊？哦，啊，在哪？在哪？哦，我看到了，看到了。你是不是今天是不是大雪被耽误了？你们过来都很晚，对不对？啊、oh, ，I'm sorry, I'm sorry about it. Oh, is this your girlfriend? Oh, just a friend. Oh, just friend. Okay, just a friend. Just a friend. Thank you. Maybe 啊，我信你个鬼啊。I'm just joking. Nice to meet you. Welcome to here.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wow, 你看，帅哥美女啊，外国的朋友都来看我的演唱会，好开心哦。再来一位。再来一位，去哪里了？哇哦，爱斯基摩人，对你看一下。哦，头上这个帽子可以说是非常的看不清楚，这个帽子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个，你在哪里啊？看看 ，May I see you？ 喂啊，哎呦，平行时空嘛，竟然没有找到。哦哦，看到很后面。哦，谢谢哇！我看到你了啊，看到你了，你在看台这后面。哇、哦、哇、哦，谢谢你，很高兴。你有这么冷吗？要穿成这个样子过来？哦，你几个人来的 ？How many person？ 两个人哦。Hi, nice to meet you。啊，听得懂中文吗？听得懂啊、哦，那也没必要，我刚刚讲那么多了。好了，很高兴见到你们哟。我告诉你们，你们俩这个位置哦，在看台，就是在看台旁边这一点点，这个位置算绝对差的。好了，跟你开玩笑，很高兴见到你们哦。哦耶，太棒了。OK， 同学们，今天来的男同学，请尖叫。今天来的女同学，请尖叫。今天来的华人，请尖叫。今天来的华人还完全不会英文的，请尖叫。也是辛苦你们了哈，哎呀，真的要命了。总部，闭嘴啊！不要再开玩笑了。0717号，尽快执行任务。Yes sir， 各位好 ，I'm 星际执行官0717号 ，I'm come from 星际 security 总部。You know what? You know why I'm here? I'm come to save you. Just tell me, is this America?This is New York. Yes. New York. Yes. Okay, confirm. Attention, please. 地球即将 boom. 哈哈哈哈哈哈 I'm not kidding you, bro. I show you a VCR with outside now.You know what means is VCR? That means is 提前拍的。都给我紧张一点，投入一点啊！你买了 ticket， 投入 a little bit。Thank you very much. OK， 现在每位手上都有船票了吗 ？Do you have a ticket in your hand?All right, so 黄牛票 cannot boarding, So which person buy the 黄牛 please put your hand up. 稍微等一下，我已经快聊了差不多半个小时，还有人在进场，会不会迟到的太过分了一点？今天大雪很大，对不对？没有，很多人都是从雪里面游进来的，是吧？哎，这奇怪了，昨天还没下雪，今天突然下大雪哦。真是为难你们了哈，同学们哈，哦，要么我们再等一等，好吧？好了，刚聊到哪里？哦，买黄牛票的 put your hands up， 是黄牛本人的有种给我站起来。sit down, sit down。黄牛本牛。Relax， Happy New Year 哈。Nice to meet you。我的飞船就这么大，同学们开玩笑，我是带不走你们今天这么多人的。哎呀，
所以呢，我只能看你们今天谁最热情，我带谁走了，好不好啊？哇，这位男同学还在吃啊！好的，同学们，接下来这首歌，希望全场跟我一起唱，让我看到你们的热情啊！听过吗？话筒给你们，就你们唱了，好不好？Hello， 谢谢。会唱吗？一句啊，三、二，你走。后面的。递进的情绪请省略，你又不是个演员。其实台下的观众就我一个。什么面子？只是我也。也习惯我们来回拉扯，计较是什么？其实说分不开的也不见得，其实感情最怕的就是挫折，越演到中场戏越哭不出了，是否还值得？上面的最后一遍。你这件衣服刚从监狱里出来吧？I'm just kidding with you 啦。Where are you 啊？哈 ，Yo bro。Where are you？ Where are you？ 哦哟哟哇，有钱人。开玩笑。同学你好，请问，请问你最喜欢的超级英雄是不是光头强？啊，不是啊 ，I'm sorry 哈。啊，会不会？那请问，请问你有没有去过哥谭市？没有啊，哥谭市和金海市是一个道理啊，从来没有人去过，也不知道到底是高启强厉害还是蝙蝠侠厉害的，好无聊的梗。好了，哈哈，谢谢你哦，很高兴你来这里哦。哦，你背后那张是一张照片，是不是全家福贴在背后哈？哦，你们俩的照片啊？哦，你们俩是一起的对不对？那你前面那位男生这么兴奋的原因是？就给我一个理由，前面那位男生给我个理由，你这么兴奋，你认识他们吗？前面那位男生，就那个刚刚嗨到不行的，对，就是你。对，我完全又不嗨了哈啊好！好了，没事了，没事了，男生哈，很高兴见到你们，祝你们开心平安呢，好不好？哦，谢谢你们，哦，太棒了，哇塞！再来问一位同学 ，Hello， 你好，你在哪里啊？嗯，不是你，哇塞！你中气真的很足，啊！时代广场都听到你叫了，谢谢。啊，你好，男生。男生，你在哪里啊？哦，我看到你了哦。今天拍到了很多都是看台的同学哈，很高兴见到你哦，同学。听说你们这里可以让宠物。哟，你为什么一直捂嘴啊？哦，这么害羞啊！我从来没见过第一个男生被拍到啊，还不停的捂。哦，好腼腆啊，男生。好，请问，听说你们这里可以让宠物上地铁，是不是？哦，那人坐哪里？就是同学，听说啊，请问啊，是这里是不是真的是可以，比如说拿个塑料袋或者是瓶装的话，就可以把宠物带上那个地铁，对不对？好，请问这位男生，你有没有被人带上过地铁？哦，你平时坐地铁是不是？平时会不会坐地铁？哦，那你养不养宠物呢？啊，电子宠物啊？哦，你养宠物是不是？养狗是不是？哇，太棒了！你在这里养狗哈？哦，平时上班的时候就骑着狗上班啊？啊，没有啦，就是 joking with。但是你的狗狗是可以带上那个地铁的，对不对？但是要套塑料袋，还是要瓶装、罐装？都没有。
哦，桶装啊。哦，谢谢你，好好，很高兴见到你哦。祝你和你的狗狗都平安，好不好？你几个人来的？四个人来的，哇，买到这么多票。哎，你让我看看你的这个单肩包。对，哦，看上去像出家的包一样，你这旁边给我。啊，没什么事哈，没什么事就好了哈，很高兴见到你哈。再来一位同学。哦，哎呦，您好。我听说，哇，这位看上去，哎，我听说你们这里的老师上课都会迟到，而且他一旦迟到，还把课程取消，有没有这样的说法？好，同学，同学，我就要问你了，请问你的老师有没有迟？哎，你会不会自己本身就是老师啊？哎，那个先生，你不好意思，冒昧，你是不是快退休，快退休了？冒昧，那叔叔你在哪里啊？哇，哎，叔叔，哦，正前方中间，我看，哎，是不是这里啊？是不是这里？哇，叔叔，我告诉你哦，你这个位置是最棒的，你这个位置是音箱正对，然后你又看到整个舞台效果的最最棒的，而且你还在边坐，去上厕所都容易啊。哇，你都是算好的吧，哥哥？哎，请问今年贵庚啊？贵庚，叔叔，叔叔听得到我讲话吗？哦 ，Can you speak Chinese？ 哦，你是怎么样？这是六哦，六十多是不是？你看我们的摄像为了拍你的手，已经把镜头弄成这样。哎 ，Hello， 哦，你几岁 ？How old are you？ 哦，五十岁是不是？哇，谢谢你哦，叔叔，哦，六十又啊又这么一会儿就长了十岁了，哇，给你添麻烦了，很高兴你来看我，看看人家啊。看看人家这么大年纪了还听我这种低俗的流行音乐，我非常感谢你啊 ，Thank you very much 啊！哇，太棒了！好了，友们们，其实你们不管会怎么回答我的问题，我都不会相信你们的，因为我听说你们人类有两副面孔，一副在社会上，一副在网络上。在社会上彬彬有礼，在网上坑蒙拐骗，非要做个网络小喷子。穿个马甲就收脏钱，喷人伪帅装可怜，庸俗风气你领先，越用脏钱你服越浅，这种人和第一个出来碰瓷的老太太危害一样大，你们说我们要不要制止他们？所以从现在开始，我们不要给他们热度，不要点赞，也不要去留言，让他们自生自灭，你们说对不对啊？好嘞，那就让我们全场一起送他一首丑阿爸。世界漆黑，其实我很美，在井里面进退，最多被消费，无关同样的是非，又怎么不对无所谓，不过像你一样总有人赞美，围绕着我的卑微也许能消退，其实我并不在意，有很多机会像巨人一样的无畏，放纵我心里的鬼，可是我不配，丑八怪呀呀，能否别把灯打开，我要的爱呀呀，触摸在记忆里留在，丑八怪呀呀，在这暧昧的时代，我的存在呀呀，容易滴泪会红颜祸水，不能丢掉称谓，什么也不会，只要你足够虚伪，就不怕魔鬼，对不对？如果剧本写好，谁比谁高贵，我只能沉默以对，没底本不脆，我别把灯打开，我要的爱呀呀，触摸在天的舞台，我的存在永无极端。
莫非这就是传说中的捡尸？你没事吧？我刚刚把这个尸体的手踩醒了。哇 ！I'm sorry 啊，小姐。啊，没事了，我找到我自己的位置，位置在哪里？哦，在这里，好。啊，老师，你可以下音乐了，不好意思。我有一个幼稚的想法，给你一个约束我的魔法，我天生学人的话就可以慢慢融化。感情让付出真心的人还不如听说情歌的机会就忘了。哇，你没事吧？哇，很疼嘛，是不是？肯定刚被我踩个脚，特别狠，对不对？哇，要注意安全哈。哇，命了，刚刚。哦，就是整个踩到指尖了，啊，忍着。哎，我觉得啊，手摆好位置好。你挥动万缕千丝剑，我随着你的眉沦陷。那片黄色枫叶飘入笑颜，来见我最后一面。音乐稍微等一下哈。就是其他我都能理解啊，但是一上来那首《认真的雪》和那个我记得我在深深的爱过你，你们都听过的话，你们在这边留学要留了四十几年了，你们怎么会听过这些歌啊？那是你们很小的时候，或者你们父母时候听的，对不对？那真的很早很早哇！哦，你们一直在美国等我，等了40几年啊，好感动哦！那今天还这么迟到。啊，不好意思啊，打扰大家了啊，音乐下，谢谢。
会唱吗？天空有些暗了，暗的刚刚好，我能。姑娘，姑娘，这是会唱和唱的好听是两件事。天空有些暗的，暗的刚刚好，我难过的样子就没人看到。在意我身上的信号。哎，Hello， 嗨。哦，这个我不能说话。我有点疼，但是我还能忍。是不是爱你我算还有点天分，可能我天下而落，分开后我会笑着说，当朋友问你关于交了飞船我也不想要了，我都怀疑他家柴油的。去你的吧，你死不死不重要，但是我想要那块表。哇，你这个变态，我死了烧给你好不好啊。717号，在你违背了经济守则，没能完成指定任务，试图贿赂长官和素质低下等罪名成立，你被判处放逐宇宙100年，剥夺福利分房，取消养老保险，你接受吗？我不接受，我没有养老保险，以后我老了没人扶我怎么办？怎么样？不能接受，我们就继续摧毁地球。哎呦，不要不要不要，哎，商量商量好不好？哎，扣我一半，扣我一半好不好？啊，就扣一半。同意了，同意了。记得给我秒，收到我。回去了，最近有点近视，好无聊。哇，终于走了啊！这个故事终于要告一段落了啊！各位同学，我要被放逐了。那接下来的100年里面，如果你们不好好的，我变成老奶奶也不会放过你们的。今天最后一首歌了，如果你还有什么心愿的话，就在这一趴完成吧。
音乐停一下，灯打开。哇，这时候两位姑娘这时候进场啊，这个时候进来，我的天，你们得住在泰国哇、哦、哇好棒啊、哦、来镜头给他们。哇哇，一共也两个半小时不到，你们到最后半小时进来、是不是在雪山上迷路了。好了，没事了，开个玩笑，一点都不好笑。来，三二一，走。不知道为了什么，忧愁它烦扰着我，有时会借着月光，能带走爱。我看着湖面平平淡淡，好像还有艘小船，安安静静的，没人来打扰。这故事挺好，你先去远方，一脸海浪慢慢靠近呀。去过的地方我都去过，前后的故事大概听说了，你爱过的人我揣摩过，他怎么想你呀，话不多。你喜欢的我都尝试过，狼狈的样子你是否听说，那本书撕去几页过，你怎么还不来问我，在你喧闹的间隙会不会想我，你编辑的文字有没有删过，其实我问题好多又劝自己别说。
我们这么久没见，却没人敢聊重点。我们错过了几年，是应该成熟一点。不再想分手是要疯癫。我们这么久没见，要做的分开一点。我们夹杂些谎言，看上去好过一点。此次非要把累积的思念不成再见。我这里很休闲是吧？哦、oh, ，Thank you very much 啦，哎呀 ，I'm sorry 啦，那我们就接着再唱两首好不好啊？好。还想不想唱那个间奏啊？对了，我真的是。好，同学们，来音乐起。谢谢你们啊，这边的同学，这里的同学辛苦啦，哎呀，上面的同学不好意思啊。这样我们都怕你看不到我哇，这里的同学哇，这里后面上面的。这里上面的，我前面的哦 ，Nice to meet you， 那辛苦你们了哦。谁叫他下来了？喊我下来是不是？就其他同学我都觉得还 OK， 就这位外国的朋友，你认识我吧，就让我下来。跟你开玩笑，下不来，我也想下来，但是我下来万一会给你们惹麻烦，对不对？我又空耳了，说什么？哦，下，我真的下不来，要不你们上来？哎，没，不要。喂喂喂，别来！哦，我们还是要看准安全，因为人一旦多的时候，你知道吗？哇，走来走去，万一踩踏，对不对？不好，对不对？好，音乐，不好意思啊，打扰了。这首歌听过吗？没必要这么倔吧？没有。哎，我等的模样毫不具象，用皮肤感受你的留下，你竟然能做到带走阳光。我以为的跟随已过了量，会一句出现，我还是
绝不被世界妥协。这个过完年以后啊，人一旦吃胖了一点，他就会有点喘。你们要理解，你们要理解我哈。嗯，这是我过完年唱的第一场了。那我要继续往后演下去了，同学们。那你们要答应我，今天看完以后安全回家，好不好？告诉我实话，今天的票难买吗？难买，怎么还有这么多人这么晚进来？只是因为天气对吧？啊，不是有很多黄牛压在黄牛手上了哈？是。啊，那我就放心了哈。要是有很多票压在黄牛手上，我就要跟主办方打架了哦。不会的，不会的，同学们，辛苦你们了。说再见了，下回见吧。下一巡我们还纽约相见 ，OK？ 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 your family. 同学们，下一巡之前，要是想我了，要在网上跟我说什么？我。为了弥补很多同学被耽误没有听到第一首歌的同学，对，天外来物哈，没有听到吧，是不是？所以站起来唱，到你们全场，准备，你就像天。在不经意。